是以为6年前你干的那些事儿我没有证据啊？我现在告诉你，我有录音。你告我，那我就把你给你哥哥做伪证那些事儿全都捅出去，到时候死的不止你一个，还有你那个杀人犯的哥哥。你这次想要多少？10万，不多，但是必须明天给我，要不然我再来就不一定是晚上了。头儿，好消息，好消息！去，把人给我定下。严谨一大早去银行取了现金，不知道要去干嘛。你务必盯紧了，把位置发给我。明白。你回去好好教育一下严谨啊，让他以后别这么任性。选婚纱本来就是新娘子的事儿，她去了也得靠边站，来不了就来不了吧。你就是嘴硬，心里不高兴还不说，再这么下去，严谨会被你惯坏的。你还以为所有人都像老冯一样，天天陪着你伺候你？这点我倒是挺知足的，在我眼里啊，是没有人能比得过老冯。哎，严谨没说他去哪儿啊？他就是说是生意上的事儿，我也没多问。你说，严谨是不是偷偷准备婚礼，要给你个惊喜啊？
哟，吓死我了！慢点，里面请。谢谢。季小姐，这些都是我们这2年的原创作品，市面上流行的其他款式我们也都有呢。罗小姐的设计作品啊，可是拿过国际大奖的。过奖了。那季小姐有没有什么偏爱的款式？看上去都好好看呀。我们严太太啊，就是个女汉子，平时哪懂什么婚纱呀？还是您帮她介绍吧。让小欧自己看吧。这件你们觉得适合吗？合不合适，试试才知道。你好，这边请。那边有专门为孕妇准备的婚纱，6个月以内都可以穿。方小姐可以试一下。不用了，我想等到把孩子生下来，我们再办婚礼。到时候我再来选吧。严总特意嘱咐过我，让您今天一定选一件，你就别客气了。那就试试吧。那我就试试这件。花花姐，你的眼光可真好，这是我们推出的最新款。王先生，先喝杯水。谢谢。喂，哎，年姐，哎，老冯，怎么样了？小欧正在试婚纱呢。你看你今天没来啊，她情绪可不太高啊。没事儿，回头我向他赔罪。是不是店里出什么事儿了？哎，没有没有，我自己办点事儿。成，那你先忙。嗯，好嘞。会不会太紧了呀？刚刚好，这款婚纱特别挑身材，也只有像季小姐这么好的身材才能穿上。冯大哥，你觉得呢？好看。还是有点拿不定主意。你可以再多试几套，拍些照片回去，让严总看了再定。好。你呀，你太美了，完全看不出来你怀孕了。这裙子还能穿得上，说明我这个控制体重还可以啊。太可以，太美了。老冯，你好福气啊！怎么样？挺好的。这样，等生完孩子，这可选择的款式就更多了。喜欢就定了，反正是严老板出钱，不要白不要，让他今天放我鸽子，咱们给他放血。咱们俩以前多想一起穿婚纱，今天总算梦想成真了。老冯说的对，等我孩子生完了以后，那我能选择的款式就更多了，到时候肯定比你漂亮多了。哎，穿都穿上了，好歹拍张照吧。冯大哥，给我们拍张照吧。哦，好。好，再来一张啊！哎，看这儿。
小奥，我穿这衣服身体有点不舒服，我先去换自己的衣服了。你慢点啊，王大哥，把照片传给我啊。啊，好。人呢？人刚刚进去。走。先生您好，房间里还有其他人吗？还有一位女士。还是严老板大方，还多给了2袋。我听说你儿子腿脚不方便，多出来的钱给他买一个电动轮椅。多谢。以后你缺钱了，你就给我打电话。那我先走了。等一下，你手里头那个录音能不能卖给我？我说今儿严老板怎么态度这么好？合着是惦记我那录音呢？你开个价，多少都行。那个录音啊，你就死了这条心吧，我是不会给你的。我还指望那个录音吃你们兄妹俩一辈子。你欠下来的债，一辈子也还不清。多谢。头儿，还跟吗？不用了，我想要的答案都已经有了。拜拜。哎，小欧，我看这都到饭点了，要不一块吃个饭吧？你们去吃吧，我店里还有一堆事儿呢。哦，你之前不是说店里下水堵了吗？要不我先去给你看看。哎，不用了，我已经让工人师傅通过了。你们赶紧回去吧，你呀也累了，应该休息了。那行，有事打电话。嗯，走了，拜拜。哎，拜。小欧今天的婚纱秀是不是特别漂亮？你也不错呀。那我们俩谁更漂亮？你俩气质不一样，各有各的漂亮。少来了，人家是9头身，我一个大肚婆，怎么比？这可不像未来辣妈说的话。你跟小欧认识这么多年，为什么没有追她呀？你看你这问题问，小欧在我心里，她就是一个妹妹。那我也是你妹妹啊，寨宇还是小欧的弟弟呢，我也暗恋他吗？一会儿想吃什么？随便。
黄发祥的审讯笔录整理好了。信息都核实了吗？核实过了。严景和孙家玉的中枪枪术与老黄所说吻合，那只布鞋遗留的位置也是对的。老黄描述的现场环境与现场勘查记录里写的十分相似，他应该在现场出现过。就没有一点问题？没有。那怎么查这么久？前天我去档案室的时候，档案被赵廷辉借走了，我昨天才拿到资料。你怎么来了？这个是你嫂子让我带给你，说什么 VC 王，喝了以后不感冒。替我谢谢他。该下班了吧？哥请你吃饭，走。我不去，好多事儿要忙的。这工作呀，永远都忙不完。可是饭得按时吃。难得我今天不用陪你嫂子，走，吃完带你去个好玩的地方。我真不去啊！你赶紧走。走吧。干嘛呀？我真不去。走了。我不去。哎，拿包。小绿豆，这怎么会有啊？带你来这儿，就是因为这里有卖你爱吃的老冰棍。那你直接买给我吃不就行了吗？害我累个半死。这不想着带你多累一点吗？行，让你费心了啊。前段日子你帮我打官司太辛苦，我早就想带你出来放松一下了，不是一直没有时间吗？我说啊，你要是一直都这么小，想娶你的男人可就排大长队了。我记得小时候你挺爱笑的。女人做律师做久了，心肠也会变硬的。真不是，你呀，心肠一直都挺硬的。哪有？你把咱爸最心爱的老古董给摔碎了，硬是嫁祸给我，
害我挨了一顿打。还有你初2那一年，我发现你跟老程偷偷牵手，我把你教育了，你趁机报复我，趁我趴桌上睡觉的时候往我耳朵眼里倒水，害得我现在都不怎么敢游泳。还有你高中那一次，你看不惯人家小混混欺负人，非得拉着我跟人家干仗，我为了不给你丢面，以一敌十，我头上缝了5针。你可太记仇了啊！你还好意思笑？欺负我你这么开心啊？开心。可惜你现在有主了，再也不能欺负你了。谁说的？地老天荒，海枯石烂，我也是你哥，你想怎么欺负你就欺负，谁让我欠你？什么欠不欠的？咱俩现在不都好好的吗？只要你平平安安的，咱们一家整整齐齐的，就够了。哎，我尝你的小馄饨。这也好吃。去，我买一根去。没了，最后2根。你怎么这么小气啊？哎，行，那我再去看看。哎呀，有可能能买到吗？我把6年前的庭审记录重新看了一遍，有一个细节引起了我的注意。张国强的布鞋当时是遗落在了严谨西边大概30-40米的位置，但是他第一次向警方交代的时候，可明明说的是自己往东边逃跑的，但是在法庭上，这小子又给翻供了，说自己是往西边跑的。一个天天在田里干活的农民，他怎么可能把方向搞错了呢？让张国强能把方向说错的，只有一种可能，他压根儿就没有去过犯罪现场。可是那只布鞋为什么会出现在那里？那一定是另有隐情的，但一定不是孙家玉遇害案的重点。接下来我想说什么，你心里应该清楚了吧？你们作为兄弟，你应该比我更了解严谨、申悟月和孙家玉之间的感情纠葛。申悟月离世1个月，孙家玉就遇害了。凭你对严谨的了解，他会在围剿当天因为感情纠葛开枪射杀孙家玉吗？其实你们3兄弟之间的感情挺让人羡慕的，可惜啊，6年前就给走散了。我想说的就这么多了，剩下的交给你了。我相信这个案子，在程副支队长手里，一定会水落石出的。
舒服呀？哎呀，你这肚子越来越大了，以后没什么事儿啊，你就别来店里了，回去好好休养。是有点累了，那我先回去了。我先给你叫车。不用，你忙吧。慢点啊。刚巧路过，想起你的手冲咖啡了，就过来了。想喝点什么？给我来一杯椰加雪菲，顺便再做4杯拿铁，我外带。稍等。你好，帮我结下账，1杯椰加雪菲，还有4杯拿铁外带。店里最近生意好像不错呀。马马虎虎吧。我没记错的话，你这个店开了有5年了吧？这时间真是似水流年啊。人和味道都没变，还是那么好喝。暗查怎么样了？很顺利啊，如果不出意外的话，很快就有结果了。别为难我行吗？你知道，我们是有保密原则的，不能跟你说什么。好。小欧，难道我们2个除了案子就没别的能聊了？我的婚礼定在6月6号。你的外带好了，趁热喝吧，别凉了。行吧，我今天就不打扰你了。但是等我不忙的时候，我还是会来的。喂，忙着呢。啊，还好吧？有事儿吗？有件好事想跟你分享，出来喝杯咖啡啊？我现在出不去啊。耽误不了你多长时间，必须当面跟你说啊。要不这样，你要是不嫌弃的话，来我办公室喝杯速溶的呗。一会儿见。进。嘿，抓紧时间啊！好久没见呀，周斌。
看来我们这儿的速溶咖啡很不受待见。我今天心情好，必须要来一个精致的下午茶。哎，只可惜你这办公环境太差了点儿，凑合喝吧。请吧，程副支队长，你最爱的提拉米苏。谢谢。果然心情好，看什么都顺眼啊！一口咖啡下去，你这乱糟糟的办公室看着也舒服多了。有什么好消息要告诉我？我的收养申请通过了，接下来就可以到福利院去接孩子了。我要当妈妈了。这么快就通过了？我就说没你想的那么复杂吧。年满30岁，无儿无女，具备完全的民事行为能力且无不良记录的合法公民都可以申请领养。我准备把手头的工作暂时都放一放，专心做个好妈妈。哎，我跟你说这么大的事儿，你怎么一点反应都没有啊？瞧你那张苦瓜脸，是不是这2天又犯什么错误，被你们家周老师教育了？打算什么时候跟家里人说啊？这种事儿只能先斩后奏。我准备直接把孩子带回家。哎，你说像我这种性格，应该养个男孩好还是女孩好啊？我得给孩子好好起个名字。你认识那种起名特好的大师吗？回头让你们家周爽帮我想想啊。你到底怎么了？是不是你们队里出什么事儿了？刚才周斌也冷冰冰的。没有，就是最近大家都太累了。你最新1期的节目我看了，现在有很多律师为了打赢官司不择手段。你都是要当妈妈的人了，可千万别冒这个险，要对自己负责，更要对孩子负责。当然，我知道你肯定是不会这么干的。那什么，你先坐会儿啊，我正好有一个案子要跟底下人交代一下。你先坐。就按这个计划来，让大家注意安全。好嘞，程队。喂，你怎么走了？我还想请你吃饭，给你庆祝一下呢。律所突然有点急事儿，改天吧。哦，行，那你注意安全。知道了。 。 。 。 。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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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要怎么说啊？这家里面还得有一个女人，这一收拾就有一个家样了啊。嗯。哎，我觉得啊，在这里应该摆个大点的绿植。行，你说什么啊都可以，只要你开心。来，坐着歇会。我呀，去给你切点水果啊。切好了。呀，那是草莓呀。尝尝，甜不甜？好甜哦。我来个芒果。你吃芒果过敏，还是吃火龙果吧？啊。迎着和煦的春风，迈开轻快的脚步，亲爱的少先队员们，走，我们一起去植树。让你的双眼睛挂上笑容，看着金色的红叶。喝。怎么样？好点了没？老方，啊，咱们领证去吧，明天。领证？好啊。哎呀，可是领证这是个大事啊，咱是不是得看看日子呀？没事，我不迷信，就明天吧。明天不行啊！明天一早上我去码头接货，然后回到店里，我得安排工作，那结束怎么得下午了？再说了，这领证是大事儿，咱是不是得准备准备啊？哎，我去给你倒点热水吧，泡泡脚啊，站了一天了。
判处无期徒刑，剥夺政治权利终身。我知道张国强已经身患癌症，治愈的几率并不大。如果他愿意承认人是他杀的，除了这些，你想要多少我都可以答应你。小欧，赵天辉，你怎么又来了？我不能来这儿吗？怎么了？我打扰到你了？对，我没别的意思，就是过来喝点咖啡，顺便看看老朋友。我们之间无法做朋友。是因为严谨吗？就算我现在没有跟严谨在一起，我也不想跟你有频繁的联系。说的再清楚一点，如果不是因为战宇的案子，我根本不可能留你的微信。服务员，帮我点餐。你要点什么？给我来一杯耶加雪菲。欢迎光临。先生你好。来了。怎么想到来这儿吃饭？你还记得这儿啊？当然，成为武警特战队员之后，第一次放假回家就是请你在这儿吃。你这个人，死要面子。当时那么穷，还非要请我来这么高档的地方吃饭。再穷一顿饭还是请得起的，不然就让你千万不瞧不起。哎，我不喝酒，开车了。叫代驾。我真不喝。这样，我以茶代酒。祝贺你了，终于要当妈妈了。但愿我还有这个机会。那顿饭，没想到我会带他一起来吧。其实我当时没跟他在一起，带他来就是想刺激你，以为你有了危机感就沉不住气跟我表白了呢。结果你可倒好，全身而退，连争都没争。人家李海鹏各方面都比我优秀，家电也好，跟你门当户对，那
什么跟人家争？那你就没发现，我一点都不喜欢他。你当时但凡要争取一下，我也不至于落到今天这个孤家寡人的局面。其实林海鹏挺好的，你们怎么就分了呢？挺好，看着都挺好。但关起门来的日子过成什么样，只有我自己知道。你跟我出来一趟。你这几天不是给我发微信，就是到店里来盯着我，你想干嘛？想追我啊？我发现你这个人说话还是心直口快啊。我给你1分钟时间，你要是不给我解释清楚，以后就别再来似水流年。你真的想好要跟严谨结婚了是吗？这个问题不是应该我爸问我吗？说真的啊，我劝你再慎重地考虑一下你跟严谨之间的关系。你建议得着吗？是。严谨现在虽然1审是被释放了，但是她并没有完全的逃脱嫌疑啊。小欧，你是个好姑娘，我是真心希望你幸福的。谢谢你对我的关心，但我和什么样的人在一起是我的私事儿，与你无关。严谨到底是个怎么样的人？我想你从来就没有看清楚过。你我倒是看得很清楚，最后不是也是分手了吗？行，小欧，我了解你。你一旦不爱了，你永远不会回头的。而你一旦爱上了，你也会不顾一切的义无反顾的去爱。可是如果你爱的那个人他真的值得你去爱，我一定不会站在这里说这些话。他严谨，他那个人。好，打住。赵廷辉，作为你的前女友，我很了解你现在的心情。刘伟被排除之后，你压力非常大，你无从下手，你心里着急，你可能成宿的睡不着觉，甚至连家都不回。因为你脑子里时刻都在想，到底是哪儿出了问题。我知道你现在很痛苦，因为你以前痛苦的样子，我到现在还记得清清楚楚。但你从来都不知道，那个时候我看到你，我有多难受。你即便都那么痛苦了，你也从来没有想过要找我。或许现在的局面只能让你从严谨下手，但是我拜托你，庭审上的试验已经充分的证明严谨不是那个清洁工，请你不要再盯着他不放手。如果我现在告诉你，那个试验存在漏洞呢？那你告诉我，漏洞是什么？对不起，我没有记忆力，我没办法告诉你这个案件的细节。你没有真凭实据就不要胡说八道。
你告诉我，周一的时候你跟严谨在一起吗？你问这个干嘛？你知道他去哪儿了吗？这和你有什么关系？你根本就没跟他在一起，而且他也不会告诉你他真的去哪儿了。但是我知道。严哥，季老板呢？好像是和赵警官出去了。小我可以很负责任地告诉你，严谨他有很多事情他都骗了你，他并不值得你去爱。现在有新的证据显示，他不光涉嫌杀害了战玉，他还涉嫌在6年前杀害了自己的好兄弟孙家玉。你爱的人并不是你想象中的样子。都是我的事。好久不见啊，赵警官。哼，严谨啊，确实好久不见了。我看赵警官最近好像不怎么喝茶了，爱上泡咖啡馆了。有问题吗？泡咖啡馆没什么问题，但是老逮着我媳妇儿的咖啡馆泡个没完没了，那就有问题了。赵警官是对我媳妇儿不死心呢，还是对我不死心啊？战宇的案子一天不破，我一天都不会对你死心的。要是专案组的同事真没什么事儿，可以盯着我；我要没什么事儿，也可以陪你们玩玩。但至于纪晓，我劝你还是放下吧。放不放下那是我自己的事儿。咱们俩也算不打不相识的朋友了。6月6号，请你喝喜酒，我特意为专案组的同事们摆了一桌，一定要过来捧场。这也没几天了，严总，你可真够着急的。你是真的以为自己能笑到最后是吗？没准这婚礼的日期还没到，你的好运气就用光了。你要为你说过的话负责任。当然，我也希望你不要去逃避你的责任。事实证明，你的选择是对的。我这个人不适合婚姻，就算跟你在一起，结果也是分手，还不如像现在这样，做个朋友，还能出来喝个酒聊个天。但你今天连酒都不喝了，什么意思啊？没有，你想多了。老程，这些年过得开心吗？过日子嘛，有周爽和浩浩在，我已经很知足了。哈，你呢？那天领养申请批准的那一刻，是我这几年来最开心的时候了。自从做了律师，就没什么真的值得开心的事儿了。其实我挺后悔做律师的，做得越久，经历的案子越多，就越发现，有时候真相一点都不重要。如果真相只能让你感到绝望和痛苦，还不如闭上眼睛，假装自己什么都不知道。如果真相一开始就不说，以后就越来越难开口了。
你桌上那份报告我看了，今天约你出来就是想告诉你，这绝不是咱们的散伙饭。浩浩最近学习怎么样？还行吧，不上不下的。这次期中考试考了第10。第10好啊，一般考第10的将来都有出息。真的假的呀？那我要告诉他姥姥姥爷，他们俩非高兴坏了不可。哎，回来了，这怎么还买上花了？今天这太阳打西边出来了，花店搞活动啊？啊，路过花店打折，给你买了几件。真巧了，你看严慎，他今天过来送请柬，他也买了花。严慎，你这花是真的好看，你这也好看。你要是喜欢，回头我让我开花店的朋友每周给你送一次。
啊，不用不用，那多不好意思啊。你客气什么呀？吃饭了吧？还没有。厨房有饭。妍珊，你吃饭了吗？我也看好没吃。行，我给你也拿碗筷，你们俩一起吃。来，妍珊，哎，你昨天晚上去哪儿了？我给你打电话你也不接。哦，我在办公室睡着了，手机静音没听见。哎，你今天怎么没去学校啊？我今天休息啊，你过糊涂了。我这2天脑子一团浆糊。我看你从出院就没清醒过。那得去医院复查了。没错，去看看他脑子里是不是装了豆腐脑。哎，伴娘定了吗？啊，本来是想订方尼雅的，但她大着肚子不方便，最后商量的是我。你也挺好的呀，小姑子当伴娘天经地义啊。这要是你再抢个什么手捧花，那你今天就能把自己嫁出去了，是不是老程？啊，是。喂。哦，好好好，我现在就出来。你们俩先吃着啊，我出去取个快递。我从网上订了点烟台的大樱桃，他们都说这家可甜了，我洗点给你们俩尝尝。好啊。小爽，我还得回律所，我要开会，先走了啊。哎，那你等一下，我洗点给你带上。昨天晚上什么都没发生。不用了，我赶时间，先走了。哎，那你慢点啊。走了。
咦，你不送送人家，真是的。这樱桃看着不错，那你吃完饭尝尝。哟，哎呀，这来得早不如来得巧啊！菜都齐了，就差你了。不是献殷勤，非奸即盗。说，为了我又犯什么错了？那我可是犯了一个不可饶恕的滔天大错，就是想你，爱你。中午见不到你，我就无法呼吸了。哎呀，我也无法呼吸了。你看家里收拾得这么干净，不得开火做个饭？来。哎呀，这个品相还不错嘛。那你看看，以后我不当老板，也得有这个手艺养活你啊。尝尝这个鱼。好吃。你说啊，什么是家呀？就是一个房子，跟你一桌好菜，再有一个愿意跟你相濡以沫的好媳妇儿，再加2个大胖娃娃和1条大狗，完美。完美。今天就搬过来了。你想得美，咱们俩还没领证呢，万一我要是反悔了怎么办？还想反悔？我跟你说，昨天我可是把请柬给赵定辉送过去。他没说什么吧？他说什么呀？陈年老错他都喝不过来呢，还顾得上说话？是不是最近赵定辉经常主动联系你？他最近总是去店里面买咖啡。哎，但你别误会啊，他没别的意思。他对你什么意思？我太清楚不过了，只要你对他没意思就好。他心里没放下你倒是真的，但我已经明确告诉他了，我相信你。为什么相信我？因为我爱你，所以我相信你。妍姐，以后不管发生什么事，是好的还是坏的，你都不要瞒我。你相信我一定会站在你那边。尝尝这个香辣蟹，王林女士房产纠纷案调查取证工作已经完成，基本上确定是中介违约。李明先生的离婚官司定于下周1开庭。昨天文峰公司的负责人来电话说，决定撤销诉讼，私了解决。颜律，今天就到这儿吧，这2天大家都辛苦了，放假。颜律，您没事吧？能有什么事儿？趁我反悔之前，赶紧消失。每个人都有，来沾沾喜气。谢谢杨总。夏天就要到了啊，大排档越来越忙，大伙儿辛苦了啊！月底每个人都有奖金。好了，大家都忙去吧。哟，小陈来了。
程副支队长大驾光临，指导工作也不提前打个招呼。我来的是不是点儿不对啊？后厨还没上班呢吧？刚给大伙发个喜糖，你来了，咱们随时开火。楼上包间方便吗？包间有啊，走。好吧。慢点吃。你是多久没过来了？是有一段时间了。你是不是换厨师了？感觉味道跟以前不一样了。厨师可没换，我看是不是今天心情有点乱吧？你是不是找我有什么事儿啊？搞什么呀？我说这段日子你老躲着我，就是因为这事儿啊？不，你以后怎么让我面对周爽跟浩浩啊？不是，你不是跟我出难题呢吗？我知道，你从前跟严善有一段未完的感情，但你已经结婚了。不管怎么着，嫂子对你还不错吧？你俩怎么能干这事儿啊？谁先主动了？他。就算他主动，你得把自己控制好了呀！你这么一配合，问题不就严重了吗？哎呀，你俩真是我祖宗！这照片他拍的。他逼你离婚了吗？行了，他的思想工作我来做，你也得好好反思一下。这段日子，不要见面，也不要联系，除非你俩死了心要在一起，咱们再另说。还跟我这儿装呢？我装什么了呀？难道不是你让严慎这么干的吗？我压根儿都不知道你们俩什么时候看对眼了。我说的不是这事儿，那你说什么？收买张国强的事儿，知道吧？看那样子肯定是知道吧？谁告诉你？谁告诉我的不重要，严慎已经跟我亲口承认过了。承认什么了？他说这一切都是你让他干的，与他无关，更与沈丽妍无关。没错，是我让他这么做。你们兄妹俩互相包庇，把我当傻子吗？啊？你不是傻子吗？你给我说实话，儿子是不是你打死的？程瑞敏，30年交情，我是什么人，你不知道吗？我不知道。人心隔肚皮，你既然对我隐瞒一个秘密，就有可能隐瞒第二个。怎么办，傅经理？发生什么事了？这不知道，要不要报警啊？这是警察在这边报什么警啊？确定你先跑去吧。
10天以下拘留。你敢？你吃了我那么多饭菜，你账还没结呢。有段时间没练了吧？水平下降不少啊。我那是给你面子。哎呀！服了。起来。跟我回队里，把6年前的事说清楚。走啊！哎呦，这怎么了？这好好怎么成这样了？哎，没事儿，哥俩好久没亲热了，比划比划，过过招。老王啊，我跟老张出去办点事儿，你把里面收拾一下，别耽误生意。哎，好好好，真没事啊？没事儿。王大哥，严谨回来了吗？没有啊，怎么了？刚才在1/3，严谨和陈瑞敏打起来了，后来2个人气呼呼就走。陈二敏，让他出去一下。你也出去。说吧。让我说啊，你先给我解释清楚，你跟严慎到底怎么回事？严慎为了阻止我查张国强的案子，故意拍了这些照片。我跟他之间应该什么都没发生。应该？我醒来之后就在酒店里了。那天晚上发生了什么，我根本都不记得了。你一个大老爷们儿，叫一个女的给迷晕了，搞到床上，不可思议啊！要不是因为你，严慎会做这么愚蠢的事情吗？那你就可以趁火打劫了吗？你是男的，她是女的，人总摸了吧？说不定还偷摸亲她2口，谁吃亏啊？严慎他现在在哪？在检察院那边接受询问呢。谢谢啊。严谨到底在哪儿？他手机为什么打不通？赶紧趁热吃吧。来，我在问你问题，你能不能先回答我？我记得你最爱吃这家餐厅的菜啊，赶紧趁热吃吧，点都点了，别浪费了。咱们吃完再说，行吗？好了，我吃完了，说吧。哎，对了，你还记得上次我们在这家餐厅，你跟我比赛吃这个变态辣鸡翅，把自己辣哭的事吗？你就是性格太要强，明明自己辣的一把鼻涕一把泪的，还非要往嘴里塞，这第2天就变成个香肠嘴了。现在想想我都觉得你挺可笑的。赵廷辉，我来也来了，菜我也吃了，你知道我出来不是想听你说这些，我只想知道严谨到底怎么了。有证据显示，
6年前的孙佳玉被害案，严谨有嫌疑，严谨被程仁敏带回队里调查。严胜这笔账，我先记，我回头找你算。那你进来吧。现在可以说了吧？有关张国强的案子，都交代清楚了。我承认，是我花钱收买了张国强，让他承认自己是凶手的，也是我向律师沈立言提供了假口供，让他按照张国强是凶手的思路去打那场官司。我私下所做的事情，沈律师一概不知。你为什么这么做？为了救我哥。那严谨有没有参与谋划这件事？严谨从头到尾都不知道这件事。如果他知道，以他的性格是肯定不会同意的。这6年来，我跟你一样，认定杀害儿子的凶手就是张国强。直到我做卧底以前，接到一个神秘人的电话。喂，是严老板吗？是我，哪位？我是谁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知道张国强是替你冤死的。严老板，当年顶着杀人凶手的罪名过日子，也难受吧？你的家人和律师为了救你，也是煞费苦心了。到底是谁？我知道，小美人对你很感兴趣。如果你愿意配合警方，除掉他和刘伟的贩毒集团，我会让你知道我是谁的，也会帮你永久隐瞒这个秘密。喂，所以你是想要隐瞒这件事情，才主动要求做卧底的，是吗？当然不是。因为我当时根本无法确定神秘人说的话是真的还是假的，我是为了确认真相才决定当卧底。那真相到底是什么？二子的死跟你到底有没有关系？程瑞敏，你给我听好，我没杀二子。这件事跟严谨有什么关系啊？如果没错的话，燕神当年给严谨做了伪证，而且严谨知道这件事。不可能。小欧，严谨身上的秘密太多了，你跟他在一起只会有无尽的麻烦。你千万要慎重地考虑这段感情啊！你别说了，严谨不可能是你说的那样。除了电话以外，你跟那个神秘人还有没有过别的接触？太累了，想不起来了。我说你这是什么态度啊？我态度怎么了？赵廷辉怀疑我也就算了，你是我大哥，你也怀疑我，还怪我态度不好。你赶紧好好交代，否则就别认我当哥。爱认不认，我什么都没做，我交代什么呀？行。你说，这严谨跟程瑞敏怎么会打起来呢？不会严谨犯什么事儿了吧？少八卦两句。对了，
一会儿小欧回来，你可别问这事儿啊，他这会儿心肯定乱着呢。你只关心小欧心情好不好？我说什么都是错的，行了吧？我不是那意思，他俩不是要结婚了吗？现在咱们谁也不希望严谨出什么事儿，还因为这事儿生气啊？哎，对了，我去看牛奶好了没有？谢谢啊。看什么呢？哎，这裙子好看啊。有点贵。这裙子有肚子没肚子穿上多好看，买了吧？算了吧，最近用钱的地方多啊。行了，2天送到。谢谢。哎，趁热喝吧。其实没有什么不可能的，只是你自己不知道实情吧。你真的以为我就是你眼中那种负心汉吗？其实当年我跟你分手，并不是因为我父母不同意我们在一起，我查出了癌症，肠癌中晚期。其实那个时候，医生几乎已经给我宣判死刑了，说我治愈的机会不太大。真的，我当时自己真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唯一能想到的，就是跟你分手，我不能拖累你。我生病的事没有几个人知道，所有人都以为我被外调了。你找不到我那段时间，其实我是在北京治病的，2次手术，3次放疗，真的，其实老天爷挺眷顾我的，我运气好，我捡回了一条命。我回到梨园之后，我又休息了大半年。我经常会去老街走走看看，每次路过似水流年的时候，我都有一种冲动，我想冲进去找你，我想告诉你事实，我想把你重新追回来。可是当时我的状态真的太差了，我已经瘦得没有人样了，我怕吓到你，所以我只能再等等。我想等我身体恢复到以前的样子，我用我最好的样子出现在你的面前。展宇安，是我回来以后接手的第一个案子，真的，我怎么也无法想象我们再见面的时候会是那样的一个场景。你嘴里跟我说严谨有多么的混蛋，其实我看出来了，你已经爱上他了。
知道吗？你知道我当时心里有多难受吗？其实我真的挺后悔的。为什么我就不能好好珍惜你呢？咱俩当时在一起的时候，你每天给我做早餐、泡咖啡，我加班你就会等我，陪我去吃宵夜。你为了配合我工作，你什么都能忍，但我就总是能让你失望。小，真的，我真的后悔，我特别后悔，真的。现在说这些还有什么用？我已经要结婚了，你应该开始新的生活。我只想知道，你还恨我吗？不恨了，因为早就不爱了。趁热吃吧。头儿，要不要给他送点吃的喝的？不用，这家伙拉练的时候在山里迷路2天都饿不死。行吧，那我先回办公室了。哎，你等会儿。就送到这儿吧。哎，小王，我知道现在再告诉你当初分手的理由已经晚了，但是我是真心的。时间不早了，你该回去了。你很辛苦了，冯大哥，时间不早了，你们赶紧回去休息吧。你们刚才没什么吧？啊，没什么，快回去吧。那我们就先回去了。啊。在这一刻，我心疼的那些结悄然解开了。那段无疾而终的爱情，和那些没有回报的真心付出，
此时都化作了故事，成为了完整的记忆。干嘛？就算是嫌疑犯，也有吃饭喝水的权利，别回头告我们虐待你。我不吃，你吃不吃都得交代。赶紧吃吧，一会儿面就坨了。就算为了小欧，我也得吃啊。怎么样？现在打算交代了吧？就是因为你那一句不负责任的话，我这儿还在滴血。等什么时候不疼了，咱们再说吧。好，我收回我之前的结论，我给你道个歉，可以了吧？我实话告诉你吧，你说的那个神秘人，就是小美人水产公司的门卫老黄，他叫黄发祥，已经被我们抓住了。据他交代，他之所以有邓坤的毒品配方，就是因为6年前在海叔的制毒工厂工作过，当时张国强也在。围剿当天，他挫伤了张国强的鞋逃跑，摔晕在了案发现场附近的沟壑里。他亲眼目睹案发现场，你和二子发生的冲突和枪战。二子头部那一枪是你打的。他放屁！他诬陷我，那枪不是我打的。行动当天我才得知，是上级派二子去当卧底的，而我得到的任务，就是要保证二子的安全。围剿开始以后，我作为狙击手，一直埋伏在高地。我是通过瞄准器才看到二子2户邓坤往制毒工厂东边跑的，所以我才跟了过去。现场，我发现二子已经亮了身份，他正在和邓坤进行搏斗。站住！全部放下！把他给我抓了！别管我！放下！请放下！请给我放下！别管我！站着！不让你别管我！放下！全部低下头！等我醒过来以后，我就被告知二子已经牺牲了，而我也莫名其妙的就成了杀害兄弟的嫌疑犯。我说的都是真的。老黄跟你无冤无仇，为什么要诬陷你呢？我还想问他呢。他当时跟我说的可不是这样的。所以你见过老黄？这1-2句话
我也解释不清。幸亏今天坐在你面前的人是我，现在这不仅仅是一个案子了，更是咱哥俩的事儿。我现在有的是时间，我在这儿陪着你，但你一定要把所有的事情全部都告诉我。来，累了，有点困，给我泡杯茶，金骏眉。给他来一杯。哎，你坐下，你泡的我可喝不惯，我只喝程副支队长亲手泡的茶。那我说你这没事儿。好，好，好，等着啊，我给你泡。哦，对，这是6袋，你入库吧啊。哎，好嘞。昨晚没睡好啊？就是有点失眠。是赵廷辉说什么了吧？没有。昨天我都看见了。哎呀，这个赵廷辉啊，看来还是不死心啊。小欧，你别受赵廷辉影响。这个赵廷辉也真是的，他明知道你要结婚了，还死缠着你不放。我和他真的没有什么，我只是有点担心严谨。严谨联络到了吗？到底出什么事儿了？啊？赵廷辉说，严谨在6年前的案子里面做了假证。城南，我们已经搜索过了，还是没有任何发现。看来这个分尸现场不是一般的隐蔽，凶手一定做过精心的安排。我会立刻向李局申请，立即在网上发布通缉令，并同时奖励能够给咱们提供有效线索的群众。气儿也消了，茶也喝了，咱们接着往下聊聊呗。接到神秘人的电话以后，我确实慌了。如果那个神秘人说的都是真的，那就意味着二子的死另有隐情。这个神秘人很有可能知道真凶是谁，或者说他就是真凶。但让我更意外、更为担心的是，严慎跟沈丽妍很可能为了救我做了伪证。那个电话信息量太大了，我一度很崩溃。我思来想去，我还是决定接受神秘人的提议，冒险去趟卧底。所以我才会主动向你打听案情，毛遂自荐。在我成功接触到小美人以后，我一直都想找到那个神秘人，但一点线索都没有，只好把所有的精力都放到查案上。没想到一晃到了年底，你出了事儿，我进了毒，神秘人音信全无。那段日子简直是暗无天日。就在我即将要放弃的时候，神秘电话又来了，他与我见面。你好，严总。
是你。没想到吧，严总，咱们之前也是抬头不见低头见。怎么我的事儿你都知道？当年呐，我是海叔手下的工人，警察围剿当天，逃跑的时候，我不小心掉进了坑里，摔晕了过去。醒来的时候，刚好看见你和孙家玉、邓坤持枪对峙的场面，还包括那个内鬼上前和邓坤交涉的一幕。出来吧。一只流浪猫而已。哦。说吧，你都看到什么了？孙家玉是被一个警察开枪打死的。你如果想知道真凶是谁，那你就坚持到底，完成我们的约定。我凭什么相信你说的话？你要是不相信，会是现在这个样子吧？啊？哎，6年前你的律师团里有你的妹妹吗？她现在可是我们这儿有名的大律师啊。你这条船要是翻了，他恐怕也会跟着遭殃。当我听到“内鬼”2个字的时候，就跟你现在的表情一模一样。这么重要的信息，你之前为什么不交代清楚？当时你昏迷不醒。没人能够证实我卧底的身份。一旦我提起神秘人，势必会重启6年前案子的调查。在我还不能够确定老黄讲的话是真是假以前，我不想做多余的事儿，引起不必要的事端。如果掉入他的圈套，岂不是更麻烦？更何况，这个事儿牵扯到延伸，所以我就打算隐瞒。现在就凭老黄说谎，反咬我一口，他说什么我都不信了。可你前不久私下里给了王丽一大笔钱，也就是说你已经确定是严慎收买了张国强，你为什么还要继续隐瞒？其实我一直侥幸地以为，做伪证是沈立言主谋，严慎只是为了救我，一时冲动办了傻事儿。直到那天晚上，我到律所去找严慎，我不小心碰到了王丽去骚扰严慎。王丽说的一番话让我彻底明白，其实啊，这一切都是严慎一个人的主意。给你的还不够多是吗？一条人命就值这几个钱？哎，你是不是以为6年前你干的那些事儿我没有证据？我告诉你，我有录音。你这次想要多少？10万，不多，但是必须明天就拿到。其实我那天很挣扎，我在想，我是要把真相告诉你，还是继续的帮严慎隐瞒？那一晚我都没睡觉，然后我到银行提了现金，亲自去找王丽。一来是要我安抚她，二来我是要拿回所有对严慎不利的录音证据。你当时要是拿走了录音，你就是包庇做伪证，一样要判刑的，你知道吗？
我当然知道，可谁让她是我妹妹？我问你啊，如果你是我，你会不会内疚？你会不会愿意为她承担？我也承认，是我做错了，所有的处罚我都可以接受。你的证词我都会如实转交给法院，至于怎么处理，等结果吧。延伸那边现在什么情况？他已经承认了花了50万收买了张国强，王丽也交了录音，应该会判3到5年。那王丽呢？她勒索延伸的事儿不追究啊？你放心吧，这些法院都会综合考虑，一定会酌情处理的。延伸真挺不容易。一个人就这么死扛着，什么都不说，到最后宁愿用这种方式求你，也不愿意跟我抱怨半个字儿。你说，是不是我这个当哥的太不称职了？张国强是被冤枉的，就证明孙佳玉是严谨杀的。赵廷辉说这话未免太草率了吧？我还是那句话，我不相信严谨会杀人。赵廷辉凭什么怀疑严谨？难不成他找到什么新线索了？我问他了，但他什么都不肯说。我也很难想象还有什么证据能让赵廷辉那么笃定凶手就是严谨。小欧，别胡思乱想了，啊，他儿等着，严谨一定会回来的。你好，这里是梨园刑侦支队，请问你是哪位？好，什么事？您说。您好，在哪个村？您说的详细一点。别着急。你好，什么颜色的垃圾桶？红色是吗？好，请您说详细一点。他的标的吗？喂，你好，这里是刑侦支队，请问有什么事吗？您是在哪个小区啊？红旗小区是吧？赵支队，这些都是水珠的骨头，估计死了以后原把它埋这儿了。头儿，西边发现了尸骨，走，过去看看。该说的我都已经说了，你可以让我走了吧？小欧联系不上我，都已经急坏了。收买张国强虽然是严慎所为，但到底和你有没有直接关系，目前还无法证明。至于你和老黄到底谁在撒谎，我们还需要时间去甄别。行，如果时间到了，你还没有确凿的证据证明这个事儿与我有关，你就立刻放人，否则我一定会告你非法拘禁。头儿，这一悬赏线索是多了，可没一个靠谱的。咱想瞎猫碰上死耗子，是不是也不是个招啊？沉住气，该来的总会来的。而且我预感快了。陈月美那边现在什么情况？听说还在审，具体情况不清楚。你快点吃啊！吃完了再去趟禁毒支队，去打听下消息。明白。我先走了啊，我有点事儿。好。哎，
不是头儿，用不买单啊？